个毛眼螺，哥姐们，嘿嘿嘿，哎，有的哥姐问我这个毛眼螺好吃还是海螺好吃，我只能说各有各的好吃。嘿嘿嘿嘿嘿。哎，黄不断，咱家哥姐给我来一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。哎，嘿嘿嘿嘿嘿嘿，那个地方是黄哈。这个地方啊是它的嘴最有嚼劲的地方啊。